欢迎来到新闻频道。当您订阅频道时，演员们会很高兴。没成想，被嘲浪费子宫的秦岚，已悄悄走上人生的另一条路。美丽的大姐姐秦岚再次登上热搜榜。这次讨论的话题是关于减肥。秦岚减肥时口中宣称不进食，然而她的身体却非常坦诚地接纳了这一决定。多少人羡慕那位拥有白皙肌肤、漂亮容颜和修长双腿的身姿。秦岚已经45岁，不仅拥有窈窕的身材，还有令人羡慕的生活态度，让男人看了沉默的完美身材。秦岚一旦剪短发，立刻让整个娱乐圈感到神采飞扬。秦岚那一头长发给人一种文雅温和之感，虽不够夺目，却显得温柔动人。短发的她仿佛突破了任督二脉，展现出一种干练而精致的美感。通过她在《花儿与少年》中展示的私服搭配，可以看出她对于保持身材的态度非常严谨。纤细而有力的手臂，修长的腰身和结实的腹肌。秦岚拥有令人瞩目的黄金腰臀比，即使穿着塑料袋，她也能轻松驾驭时尚。秦岚不仅在日常穿着上独具品味，登上红毯时也展现出非凡的风采。姐姐的魅力可以说是以成熟风为代表。秦岚是那位兼具骨感与丰满之美的女明星，她能够完美的驾驭红毯上的礼服，不论是高贵的黑色还是甜美的粉色。几天来，秦岚因称自己在减肥时白忙活了，被辛芷蕾怒怼，成为了热门搜索话题。众人皆知，秦岚、辛芷蕾、迪丽热巴在花少中经历了一段三角恋关系。辛芷蕾在听到秦岚的凡尔赛发言后，情不自禁地说出了滚，这一幕实在太过滑稽可笑了。美丽果然是需要付出代价的，女明星必须严格控制自己的身材。有人认为秦岚45岁时身材保持得很好，是因为她至今未结婚。于是，就有一些人开始评价她对不结婚不生育的观念。在采访中，秦岚坦率地表示：“我的子宫的使用情况与你无关。”女王当时的讲话受到了许多女性的支持。确实，在很长一段时间里，社会观念一直认为女性应该全身心地投入到家庭中，结婚生子，平稳度过一生。在一次早些时候的采访中，秦岚曾表达过她的愿望，希望拥有2个孩子，并且再领养一些小狗，过上那种充满幸福的生活。主持人曾询问秦岚，如果选择成为太阳或向日葵，秦岚微笑着回答说，她选择了向日葵。向日葵作为果实，可以分享给所有人。主持人提到向日葵需要围绕太阳转，秦岚回答说，如果有一个家庭，她可能会全身心投入其中。几年后，秦岚的观点似乎发生了一些变化。当时秦岚在鲁豫提及前任男友求婚被拒的原因时表示，她并没有准备好结婚，这与爱情无关。也许在秦岚看来，结婚代表着身份的改变，代表着建立一个全新的家庭，代表着自己要全身心投入其中。因此，她并不会轻率地结婚，直到她做好了完全负责任的家庭准备。她曾经特别强调，仅仅为了结婚而结婚是不负责任的行为。秦岚一直秉持着与心爱之人结为连理的恋爱信念。她并非简单的反对结婚生子，而是反对世俗对女性生育的强迫。因此，秦岚之所以能够保持年轻，不仅仅是她在身材和外貌方面的努力，还因为她的思想也一直年轻。她的这种特质难道不也算是她的一种魅力吗？让女人听了流泪的性格。在学校时，秦岚深受许多男生喜爱。在之前的一次采访中，秦岚的好友提到，秦岚在读书时常常收到情书。为了获取秦岚的地址，仍然有许多男生邀请她喝饮料，甚至在放学后，秦岚仍然有人跟踪。秦岚并非仅仅具有漂亮的外表而已，
她在学习上成绩优秀，性格热情大方，因此在学校有许多朋友，而且备受老师喜爱。在与她相处的过程中，很容易就能发现她性格上的优点。那天有几个人在家吃饭，突然旁边的可乐喷洒了出来，迅速往外飞溅，而秦岚却突然说出了新年快乐。秦海璐认为秦岚的这种特质是值得所有人学习的。秦岚被迪丽热巴描述为一个乐天派，无论发生何事，情绪始终保持稳定，具有卓越的钝感。秦海璐特别说明，秦岚虽然感到焦虑，但她并不会被焦虑所困扰。她在意外发生后能够立即转变思维，变得更加乐观，在最坏的情况尚未降临之前，而不是沉浸于种种担忧之中。秦岚在一旁受到众多嘉宾的赞美，表现得异常开心，谦逊地表示：“怎么可能呢？”可以明显觉察到，朵拉姐无疑是钝感力的开创者，被大家喜欢是理所当然的，因为她既谦虚又乐观。秦岚告诉王安宇，在她这个年纪，将会面对许多你们未曾体验过的事情。与海璐姐聊天也是，认为除了生死无大事。对她而言，她坚信开心最重要，只要自己快乐，同时让他人也感到快乐就足够了。秦岚看到期待已久的极光时说道：“宇宙蕴含如此巨大的能量，却从不忧虑。相比之下，我们这微不足道的存在更无需因困境而沮丧。”秦海璐问秦岚，她更偏爱胡先煦还是王安宇这两个弟弟？秦岚的回答同样充满温暖，她表达了对小胡性格的更为支持，阳光、轻松自在，更具一些自由气息。她对安宇感到十分心疼，因为他总是非常在乎别人对他的看法。他表达了他希望安宇未来可以毫无顾虑地做自己的愿望。秦岚的柔情款款无处不在，无微不至地体现在他的日常生活中。因此，秦岚之所以能够如此出色地演绎富察皇后，也在于二者性格上的相似之处。秦岚在2018年出演的《延禧攻略》一剧获得巨大成功，饰演的富察皇后深受众多观众喜爱。在宫廷斗争剧中，恶毒的皇后形象屡见不鲜，然而容音的角色却是美貌善良的。虽然从未伤害过宫中任何人，却未得到任何好结果。富察皇后在剧中小心翼翼、坚持善良，与《甄嬛传》中的宜修形成鲜明对比，表现得并非狠毒。她因为两位皇子的离去而感到彻底的失望，在深宫中无法获得期望的自由，因此选择跳下城墙。为什么这位出色的皇后不能拥有一个美满的结局，让许多人为之感慨呢？在那个艰难的难产过后，众人纷纷欢庆新生的皇子，唯独魏璎珞一人守护在皇后身旁。然而，皇后却牵挂着她。秦岚也是一个如此周到细心的人啊，真是让人感到钦佩。住宿问题引发花少团讨论，秦岚直截了当指出痛点。因为大家都不缺住好酒店的机会，出来玩就是体验的。成功解决了难题的一句话。内娱小鲜肉收割机，梨花香哪有姐姐香？而我们的肤色白皙、容貌美丽的大姐姐秦岚可谓是迷弟收割机。与当红流量小生合作的偶像剧搭档，近年来我接了不少，却没想到会与其中一位真的谈上了恋爱。范丞丞、王子异在前，魏大勋、王鹤棣在后。朵拉姐也亲身感受了一把做霸道女总裁的乐趣。秦岚清醒地回答，当王子异真诚地询问为何无法接受他时，他说：“因为我注定不会是你的终点。”一位经验丰富的姐姐来说，这样的言语已经不足以触动内心，她已经对感情持有更加深刻的看法。这句话依然能够触动小妹妹17岁时那种懵懂无知的感情。对于一位事业有成、成熟稳重的女性来说，已经失去了吸引力。搭档王鹤棣演戏时，姐姐展现了另一种纯真的一面。
王鹤棣大胆地回击说：“谁管得着你因为穿粉色衣服而被人取笑呢？”秦岚带着秦岚一路狂奔，他们上演了一场霸道的私奔。这是姐弟恋的第二个可爱之处，姐姐的幼稚宠与弟弟的霸道爱。尽管已经不会再为这种被别人议论的琐事而感到烦恼，但由于弟弟年轻气盛的性格，姐姐却被疼爱一番。观众因这种反差感而感到直爽。姐姐当然不甘示弱，在被弟弟宠爱一番后，她也立即还以同样的宠爱。弟弟在工作中遇到欺负，秦岚也用“你是我的人”这句话来安慰他，这就是霸道总裁的风范。现在是否还有机会享用这对药物并不确定。看来越看越觉得真是便宜了魏大勋这个臭小子了。很难想象他们俩在恋爱时会有多么甜蜜。秦岚大姐姐被称为百灵鸟，她一天到晚都在叽叽喳喳，从来不让沉默占据一丝空间。魏大勋也是一位搞笑男，在电视剧《明日之子》中扮演白雪公主时曾经说过这样一句话：“你已经有我这么一个小公主了，还不够吗？让国王魏晨直接称呼，有你这样的存在，我真是够的了。”一位皮肤白皙、容貌美丽、成熟而富有魅力的人，另一位身材高大、英俊潇洒、心地善良且稳重可靠。他们俩简直是绝佳的。关于唐医生的一切是与魏大勋合作的作品，尽管是医生题材剧，但两人之间的甜蜜氛围也颇为引人注目。新外科医生一向严谨的形象，去年竟然出现在弟弟家蹭饭的情节里，简直让人觉得难以置信。魏大勋如此钟爱秦岚，原因也就不难理解了。身边总是有这么一位温柔漂亮的大姐姐，任谁都会被她吸引住啊！搞笑男。若要用一种花来描述秦岚的话，向日葵恰如其分，热情且浪漫，深情而专一。秦岚永远怀着积极的心态对待他人，体贴入微地关心着每一个人。对于爱情，她怀着美好的向往，却从不轻易表露。她的容貌和身材让男人倾心，仿佛她已经拥有了25岁的外貌，而她还能在45岁的年纪里依旧保持着爱慕自己的少女心，这让女人也为之倾心。这便是秦岚，她既非富察皇后，亦非电音朵拉，秦岚便是她。